大家好，我是乐妈。我是万万没有想到，一个小小的花椒居然有如此神奇的功效。打呼噜不仅影响自己的睡眠质量，还可能扰乱家人或者室友的休息。许多人认为打呼噜是一种生理现象，难以治愈。但事实上呢，饮食方面的调节能够对缓解打呼噜有很大的注意。在中医食疗养生中，一些特定的食物具有清热解毒、平肝养神的功效，能够改善睡眠质量，降低打呼噜的频率和响度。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把花椒放入到碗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充分的搅拌清洗。把花椒中的一些杂质都给它洗掉。花椒呢，它是一种常用的香料，也是中药中常用的食材之一。花椒具有温中散寒、除湿行水、理气止痛的功效。同时，花椒还有辛温散邪的特性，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，使呼吸更加的通畅，减少打呼噜的频率和响度。尤其是对因为湿气重、气滞等原因而导致的打呼噜，花椒的作用更加的显著。花椒清洗干净之后，我们把它捞出控干水分。我们把锅烧热，倒入清洗干净的花椒，把花椒上的水分彻底的焯干。在炒制的过程中，我们要十分的小心，小火慢炒，不能把花椒炒糊了。这样不停的翻炒10分钟，让花椒的香味和麻味充分的释放，这样的效果才能更好。炒好之后放入盘中晾晾，用手轻轻一捏，花椒就碎了，香味特别浓郁。我们可以一次多炒制一些花椒，然后将其存放在干燥的玻璃瓶中，方便随时使用。在食用的时候，我们只需要取出这样适量的花椒放入碗中，倒入约200毫升的沸水浸泡10几分钟，使花椒的香味和营养成分都释放到水中，稍稍放凉后用勺子搅拌均匀就可以食用了。这种喝法使得茶汤的口感特别的香浓，也更加方便快捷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我们保存花椒的瓶子应该保持干燥，避免花椒受潮变质。做法很简单，作用却一点都不简单，能够促进新陈代谢，增强机体的免疫力，减少打呼噜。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做吧。点赞、收藏、转发不仅是对我最大的鼓励，还能帮助到更多需要的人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